现在解决开头的问题。哎，那个是什么？是黑色的鸟啊，黑色的，但是像大雁，但是看上去像动画呀，好像动画，好像动画，有点紧张啊，上面有飞机，飞机啊，好像那个飞机啊高度也降低了，高空当中温度也降低了。高空那个温度也降低了，然后看那个飞碟啊，这个飞碟好像好大的劲呢飞过去啊，好像没有开那些，什么乱七八糟都是人工合成的，这什么乱七八糟都是人工合成，都是瞎搞。现在有人在恶搞啊，把鸟啊。这个时候有人在盯你，加拿大那个人啊，在盯你的灵牌，想把这些东西七拼八凑啊，想把这些东西七拼八凑凑到一块的时候，想把它发表出来，想凑到一块的时候把它发表出来，想凑到一块的时候发表出来，想凑到一块的时候就发表出来，所以啊，他把那些鸟啊，把你提到的那个鸟啊，然后你提到的那个飞碟啊，反正七拼八凑啊，想搞番事业，想七拼八凑啊，搞番事业，想七拼八凑啊，搞番事业，所以呢，他老是盯着你这里啊，老是盯着你喉咙口，看你说了什么，他希望把你说出来的东西啊，他希望把你说出来的事情啊，他都掌握，掌握以后可以写文章发表，就要成为科学家，他是这样。所以啊，你要少说话，同样少说话，因为他写的话会误导人，真正讲会误导人。同他少说话，要同他少说话，他是来剽窃，你要少说话。所以呢，你有什么对外讲的时候呢，他就让你啊少说点话，这个是要保密，抓紧时间呢把它发表出来，抓紧时间把它发表出来，担心没也行，对，担心没也行，把它发表出来，抓紧时间把它发表出来，对，他还没搞明白呢，他还在一头雾水，只能叫一头雾水的时候，只是知道有鸟，有辆飞碟，然后涉及到什么还空飞机之类的，所以啊，悄悄的，不要把计划告诉人家，悄悄的干，悄悄的做，对，悄悄的把它发表出来，少说话，少同那个人讲，少讲话，少工作。你看加拿大的，他后面一个团队，他是见面的时候呢，到时候把它记掉啊，把它记掉啊，不要从他头讲，记掉，把它记掉啊，记掉，好，知道了，知道了。